嗨，大家好，我就是奇迹夫人。由于武汉肺炎的扩散已经引发全球的关注，中国为了打赢这一场没有硝烟的战争，全社会快速执行自我隔离，避免病毒再次的传播，已经初见成效。那么今天我来跟大家来科普一下，如何正确面对一个喷嚏的威力。喷嚏分为两种，一是人为的喷嚏，这个并不可怕。第二，细菌和病毒性的喷嚏，它的杀伤力非常强。下面我们就来详细讲解一下，让大家做到没有必要的恐慌以及安全防范。我们人的鼻黏膜上面有许多非常敏感的神经细胞，当刺激性的气体或异物进入鼻孔的时候，神经细胞就会立即把这种情况传递给大脑，于是大脑就发出命令，让肺部吸气，让胸部的肌肉猛烈收缩，然后用力从鼻孔和嘴向外喷出气体，一下子把闯进来的东西喷到外面去，这就是打喷嚏。打喷嚏跟咳嗽、流泪一样，都是人体保护自身的一种本能反应。总而言之喷嚏的作用就是力图从体内排出气体来驱赶出外来的异物。根据调查，医生咳嗽可以喷射出2万个很小的飞沫，而一个喷嚏它射出近100万粒的飞沫，而且飞沫喷出的速度非常快，不到1秒就可以飞出4到6米。如果是顺风的话，可以达到9米之遥。鼻腔和咽部都是细菌、病毒聚居最密集的地方，喷出的飞沫当中含有大量的细菌和病毒。有关数据显示一个喷嚏可以以大约每小时100公里的速度把气体从鼻子推出来，让身体中10万多的细菌扩散在方圆2到3米的空气中。这些细小的飞沫可以长时间在空中漂浮游动，在没有风的室内环境可以漂浮30到60分钟，漂浮时间最长的可以达到30个小时。飞沫的水分蒸发后，细菌和病毒又随着尘土飞扬，继续危害人的健康。所以倡议大家感冒要戴口罩，打喷嚏要保护自己，同时也要保护他人。在这里也科普一下打喷嚏的标准姿势，用纸巾挡住鼻子打，在没有纸巾的情况底下，可以抬起你的手臂对着胳膊来打，这样子大部分的口沫就会留在自己的袖子和手臂上。手肘跟他人密切接触的几率要比双手低得多，至少能够阻断了感冒病毒的传播。文明打喷嚏，人人有责。非常时期非常关注。好啦，关注奇迹夫人，我将带给你更多生命中的科学奇迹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